没本事赚钱却花钱如流水的三大生肖，家里面有一个呢，就闹的是鸡犬不宁。你们认同吗？咱们一起来详细的了解一下，看看到底是怎么回事儿。嗨，大家好，我是欣姐，很高兴的见面了。在咱们传统文化当中啊，就是生肖不仅仅是代表一个人的出生年份，往往是蕴含着性格、命运等多方面的信息。而在欣姐看来呢，有些生肖在消费上似乎呢是更容易出现没本事赚钱却花钱如流水的情况。家里面如果有一个这样的生肖呀，可能会让家庭关系变得非常的紧张，甚至闹得家犬不宁。那么到底是哪三大生肖容易出现这样的问题呢？咱们一起来看一下啊。第一个生肖虎，热情奔放，花钱毫无节制。在12生肖当中，属虎的朋友呢，他通常就是性格热情奔放，他们喜欢追求新鲜事物、刺激的事物。那么对于金钱的态度也是相当的大方。然而呢，这正是这种豪爽的性格呢，让他们在消费的时候容易失去理智，花钱如流水。根据某机构这个调查显示啊，就是据这个属虎人群呢，在购物的时候更容易受到冲动消费的驱使，往往呢会在短时间内购买大量的不必要的物品，导致呢家庭经济负担加重。那欣姐认为呢，属虎的朋友呢，在消费的时候应该学会去控制自己的行动，理性去分析自己的需求，避免呢不必要的浪费。同时呢，家庭成员也可以呢适当的去提醒和引导他们，帮助他们呢建立正确的消费观。那么第二大生肖属马，追求自由，容易陷入到消费陷阱。属马的朋友性格独立，追求自由，他们呢享受生活，对于物质享受也是有一定的追求。然而呢，在追求自由的过程当中呢，他们往往会容易陷入到各种消费的陷阱，比如说游戏、购物等等。那么这些活动呢，虽然说能给他们带来暂短的这个快乐，但是长期下来呢，却会让他们陷入到财务困难。据一项统计数据显示，属马的人群呢，在游戏和购物方面的消费支出是普遍较高的。尤其呢是在节假日和这个促销活动时间，他们更容易冲动消费。因此的话，欣姐建议属马的朋友呢，在消费的时候要学会规划，避免盲目跟风，理性消费。第三个生肖猴，聪明伶俐，但是容易陷入到消费的攀比。属猴的朋友聪明伶俐，反应敏捷，但是他们善于去捕捉商机，也懂得享受生活。然而呢，正是因为他们聪明和机智呢，让他们在消费的时候容易呢攀比心理，追求名牌、奢侈品等等。这种攀比心理呢，不仅会让他们的消费支出大幅度的增加，还会让他们呢失去对生活的真正追求。据相关的这个机构调查显示啊，属猴的人群呢，在奢侈品消费方面呢，这个支出是普遍较高的。他们往往呢会被一些这个品牌它的广告宣传所吸引，从而呢陷入到消费陷阱。那欣姐认为啊，这属猴的朋友们呢，在消费的时候呀，应该保持清醒的头脑啊，理性去分析自己的需求和经济实力，避免盲目的去追求名牌和奢侈品。同时的话，家庭成员呢也可以就是适当的去引导他们关注生活的本质和内涵，让他们明白啊，真正的幸福呢并不是靠物质来衡量的。针对以上三大生肖容易出现的这个消费问题呢，欣姐呢认为啊，他们可以从以下几个方面呢帮助他们树立正确的消费观。第一个就是加强沟通与交流。家庭成员之间呢，应该就是说加强沟通和交流，了解彼此的消费观念和经济状况。在发现某个家庭成员呢存在过度消费问题的时候呢，可以及时的提醒和引导他们的就是理性消费啊，预定的预算和计划。那么帮助他们这些朋友呢制定会合理预算和这个消费计划，让他们明确自己的这个经济实力和就是消费需求。在购物前呢，可以列出这个购物清单，并设定这个预算上限，避免冲动消费和不必要的浪费。好了，今天的视频呢就和大家分享到这儿，不知道大家对此次的这个话题呢有没有什么其他看法呢？如果有的话，也可以在视频下方留言。我们下期见，拜拜。